星期呢，介绍好几个给你听，慢慢来，慢慢来。嗯，我先做上来先。咁啊，介绍什么呢？啊，你等等，其实我的发明来的，将我自己的发明没有时间来拍。OK， 我写啲啦，兄弟看，其实我已经写了很多了。啊，呢、这个发明呢，真的很不错。其实你说呢啲知识，只不过我今次嘅代替什么呢？呢种就是放冰柱里面很硬的啦。啊，譬如说系薄饼啊，啊系嗰种云吞皮啊，哇！你对你说，以前我真的不会用的时候，看到都想丢了，感觉到好恐怖啊！用了咗之后，嗰、那个云吞皮好像一堆粉团嘅，你看到都不想吃，就想丢了。后来我其实我也是看人家的，我所以今次我用我自己的心得，觉得很好用，就这里介绍给你们。是大厨师教我的，我看到的好几年前了。那然后呢，这个你云吞皮，你当这种是云吞皮或者面皮薄饼的皮，那然后是这样的，冰厨刚刚拿出来，它连事实上一打一叠粘得很紧的，没关系。咁咧，你拿啲布啊，呢啲衣服我最中意废物利用嘅啦。嗱，将条布放在呢度。咁啊，譬如说呢个云吞皮咧，用个胶袋包住的。咁你直接不用胶袋，完全将云吞皮拿出来，不用胶袋，将一块布包住嚟，包住嚟，包住嚟。咁啊，拿个盘子。啊，譬如说，我取边啦，拿一个盘子，按一边，按一边，大概你看啦，应该两个钟或者半个钟，你去看一下子，看它可以用吗？如果我觉得五六个钟，好像我早上拿出来到晚上吃也可以，因为它有冰里面不会发臭，你不可以超过明天啦。它弄出来好美的，令我都不敢相信，以前我丢了很多了，我觉得哎呀，粉团怎么吃啊？后来用了那个方法就这样，咁啊，它嗰个面皮或者软筋皮，它很光的，咁啊一条衣服吸收它的冷气，它拿出来那块东西不会湿水的，很干的，所以你一块块可以。拔出来，包薄饼皮啊，也可以。还有我们煮云吞的时候呢，咁啊，开着个炉，一煲个水，煲滚咗之后，我们再拔一块掉下去，拔两块掉下去，好像那个煲煲这样。我们煲滚一煲水啦，咁啊煲滚一煲水啦，咁啊然后呢，煲滚了咗之后呢，滚啦，然后拔啊呢块皮超过五六个钟，我就超过五六个钟，你看啦，咁啊。它的厚度可能厚的比较时间久一点，如果你小的可能时间比较短一点，所以如果我一般来说我超过这么厚了，那么大概都五六个钟，那么当我煲滚一煲清水一个云吞皮，那么煲滚啲水咗之后呢，那么这个一超过五六个钟，有条衣服咁样已经包住来了，那么然后打开咗之后呢，那么一块块啊啲水滚啦 ，OK。一块又别拔一块，还有拔一块，咁又他们就得滚了咗就关啲个火，哇！呢煲就是云吞皮嚟食，好像啲粉咁会黏住一齐，好味噶。如果你喜欢包东西也可以，因为它块皮一块块分出来嘅，不像如果你没有经过用块布包出来咧，它完全咧。黏住你没办法吃的，好像个粉团这样，你看到都不喜欢吃。如果你暴露空气度融冰啊，系不可能的，它一定会将啲水将一嚿粉团吸收在里面，不可能做到吃。我以前丢了很多很多，所以我今次有那个好介绍给你们。事实上，这个方法大厨师教我的，所以我觉得我应该在这里告诉你们一下，跟你们分享。OK， 拜拜。